海岛型的台湾，在每年台风季节来临时，总会造成部分地区停水，民生及工业遭受严重的损害。平常水源丰富时，感觉不到水的重要性，一旦缺水时，就影响了正常的作息，带来许多的困扰。所以我们应该深切地体会到水的重要性，随时随地都应节约用水，并保护水源地的资源不要遭受破坏，这样才不致有断水之虑了。台湾虽然多高山，但是可以兴建水库的环境并不多。一座水库的兴建，除了主观的自然地理条件允许之外，客观的人为因素也必须要配合。因为兴建一座大型水库，所影响的面积范围相当广阔，自然也造成当地居民的排斥。台湾目前总共有40多座水库，而这些水库可依其条件上的不同，也就是蓄水的来源、水库所建造的位置以及水库使用上的目标不同，大致上可以分为下面几种形态的水库。从蓄水的来源可以分为在槽水库以及离槽水库两大类。所谓在槽水库，就是指水是来自周围集水区所获得的水，一般这种水库大多兴建在主河道上，储存上游河水成为水库主要水的来源。目前台湾因为地理上的环境因素，也大多属于在槽水库。例如位于大汉溪上的石门水库、大甲溪上的德基水库等，都是这类型的水库。而离槽水库是指建在非主河道、山谷洼地或湖泊上，经由引水道或隧道将其他地区的水源引进到水库内。例如新竹县的宝山水库、苗栗县的永和山水库，都是属于这一类型的离槽水库。在了解水库形成的基本知识之后，这一集台湾百大景点系列就是要以水库作为我们今日的主题，来了解台湾三大水库。到底是哪三大水库呢？如果以集水区来说，已位在桃园市大溪区东南亚最大的水利工程石门水库，也是台湾光复以后所完成的大型水库，兴建历时8年，终于在1964年6月14号，石门水库正式竣工启用。石门水库位在大汉溪中上游段，横跨龙潭及大溪两地区，因为溪水出口处有双峰对峙，状如石门而得名。大坝高有133公尺，
是台湾第二座坝顶超过100公尺的高坝。集水区面积 763.4 平方公里，满水位面积达800公顷。正常蓄水位标高245公尺，最高洪水位标高249.5公尺，有效蓄水量约2.4亿立方公尺。设有后池堰发电厂、石门大圳及环湖道路，是一个具灌溉、防洪、发电、观光等多功能的水库。登坝顶高台远眺，环湖山水如诗如画，钟灵毓秀。是台湾北部最知名的观光旅游胜地。石门水库大坝工程在中央是以不透水新层、填竹压石的工法建造，原本大坝的设计为拱形坝，后来因为地质的关系改为土石坝。溢洪道采用鞍部卸槽式设计，设有六座弧形的闸门，石门水库是一座多功能的水库，解决了大桃园以及大汉溪流域水荒的问题，使农田都获得充足的水源。加上石门水库透过上下游的水位落差进行发电，平均每年可以获得2.1亿的发电量，是台湾一座非常重要的水库。而防洪也是石门水库主要功能之一，因为石门水库蓄水量达到2亿平方公尺以上，是一座大型的储水槽，所以在洪峰时期可以有效地调整水库的泄洪量。除此之外，石门水库也是一处重要的油气据点，每年都吸引了大批的中外游客。可以说是台湾少数几个外国观光客驻足的地方，是桃园市主要的观光胜地。水库水域曲折绵延，沿岸风景秀丽，环湖公路与水库大坝是游览重点，湖光山色美不胜收。尤其石门水库的清晨，那种雾蒙蒙的山景打在宽广的湖面上，的确让人引发思古之幽情呢。加上阿姆坪的夕阳美景，映照在水面上的金黄色光芒，搭配远山近山的山色景致，只想让此刻就此停留下来，多美的夕阳美景啊！
石门水库是台湾水库中少有可以游船的水库，游客可以从大坝下方码头乘船游湖前往阿姆坪，航程来回大约一个小时。在假日的时候，水上交通之繁忙绝对是您意想不到的。游艇在宁静的湖面上快速奔驰，水波连连的湖光倒影。供应大台北地区的翡翠水库位于新北市新店区新屋路，集水域面积303平方公里，水库面积10.24平方公里，主要功用是提供大台北地区的民生用水及发电，其中包含了台北市、新北市三重、新店、永和、中和、淡水、三芝等地，可以说翡翠水库便捷了大台北市民的用水需求与权益。翡翠水库的新建计划是从民国60年开始规划的，民国68年8月开始动工，全部工程在民国76年6月完工启用。翡翠水库集水面积303立方公里，最高长水位标高170公尺，满水位面积达1024公顷。翡翠水库选址于北势溪上游，原有的旅游景点也因沉于水中而消失。同时，翡翠水库也淹没了乌来杜鹃的唯一野外栖地，是台湾40多座水库中唯一对水源地管理相当严格的水库。想要进入水库是必须经过申请的，准许后才可以进入，并不对外开放。所以要窥见翡翠水库样貌，只能到翡翠水库的上游千岛湖小河头地区了。清晨的石碇千岛湖地区是一处云雾飘渺的人间仙境，我们从高空往下瞭望翡翠水库四周，除了几座裸露山头之外，到处是一片云海景观，加上四周叠翠的山岭，如梦似幻的千岛湖奇景就在你眼前，真是美丽极了。这种山峦之美，如飞在空中鸟看，还真无法体会它的美景之处。千岛景致如梦幻般就出现在眼前，一旁还有如梯田般的茶园景观，媲美日本长野县黑布利山，形成有如千岛的美丽秘境。这座位于新北市石碇区的永安里，是在民国69年兴建翡翠水库时，当时碧山村全数迁村，永安及阁头二村部分成为集水区，
也使部分居民迁离原居住地。到了民国76年，水库新建完成，因积水加上原来地形地貌，因而形成大大小小的湖泊景色，有如浙江省的千岛湖样貌。近年走访游客特将此处取名为千岛湖。而八卦茶园更是因为地形特殊，使茶园井然有序排列，自然呈现为八卦景色。现在更在最高点处搭建一座八卦形的茶园，在园中种植多种的茶树，因此让此处成为八卦茶园的美誉。而其优美的景色常吸引着大批摄影爱好者来此挑战实力。台湾最大的水库曾文水库位在嘉义县大埔乡与台南市南溪区交界的柳藤潭峡谷。也是江南平原上最重要的水利设施。原本只是补乌山头水库水量的不足而建造的水库，却因地理环境的特殊，成为全台最大的水库，而且横跨嘉义与台南两个县市。台湾因为地理环境的因素，可以兴建水坝的地方不多。曾文水库的设计，早在二次世界大战以前，就有日本技师八田雨一在兴建乌山头水库时就已经规划兴建，不过后来却因战事的爆发，使曾文水库的兴建停止下来。台湾光复之后，国民政府为了改善嘉南地区耕作的灌溉用水，作为调节曾文溪水资源的运用，以八田技师规划的蓝图，在曾文溪上游柳藤潭附近开始进行探勘调查，希望在此设置大型混凝土重力坝。到了民国54年，正式进行规划作业，并在民国56年正式动工。在经过全体参与工作人员努力之下，终于在民国62年的10月全部完工，并于次年开始蓄水发电营运，台湾最大的水库也因此而诞生了。曾文溪位在嘉义县与台南市境内，面积约为1176平方公里。主流长谷溪源出于阿里山山脉，南流到吴凤乡附近，与支流伊斯基安纳溪汇合后，称为曾文溪。西南流穿过高山地区，到曾文水库后进入平原地带，全长有138.5公里。曾文水库集水面积达481平方公里，满水位面积17.14平方公里，总容量6,831,000,000平方公尺。大坝长400公尺，高有133公尺，是一座踩三阶陡槽跳陡萧能明渠式溢洪道的设计。水库距离台南市大约60公里，主要目标以防洪、发电、公共集水以及工业用水为主，是一座多目标的水库。
过去乌山头水库因为蓄水有限，无法有效地满足嘉南耕作的需要。在曾文水库加入营运之后，利用东口引水与乌山头水库连成一线，使嘉南平原灌溉用水获得有效解决。位于乌山头水库上游的溪口营地，因风景优美，是休闲踏青的绝佳地点，也因四季皆有不同的景象，幽静的环境被誉为溪口小瑞士。溪口小瑞士并非一处天然的景点，而是设计嘉南大圳的八田雨衣因担心水源乌山头水库缺水，所开发长达4公里的引水道。因东口曾文溪到溪口的水流高低落差太大，形成溪水高速从漩涡流下，称为天井漩涡，是溪口小瑞士最为著名的景色。